好了，大家，我又回来了。今天是一个美好的一天。早上起来要喝口水，吃猪肉。这个不是猪肉。今天的任务应该是去拿那个 shotgun 吧，散弹枪。然后散弹枪这一个我应该会走2次，因为我要试下我的女人有一把，然后我自己也是有一把。看看地图，它应该是偏向那个哦，是你看到我的地图上面有一个紫色感叹号吗？那个就是散弹枪的地方。哦，有一个直升机。哇，手雷呀、哎，怎么卡着呢？没有什么其他东西吗？就这样。好呗。是谁吧？哦，有声音了。是谁把这个人埋到这么远呢？哦，看到吗？那红布应该就是这边吧。哇哦，散弹枪。之前不是有一个散弹枪的那个东西吗？哦，在这边。它的配件，这个我也把它装上了。暂时还没有镭射。哦，你看有人来了，怎么我走不到啊？诶，嗨兄弟，以免你通风爆料，把你杀了。是这边哪里有一个营地啊？那一边吗？哦哦，我的剑呢？
会跑啊！别浪费我的剑！还有我的剑呢？哇！看到我的剑了，死了你！这边附近应该是有一个大营地吧？先储存锅子。好像看到了哟。哦，这个营地蛮大的，能潜入吗？1、2、3。哦，哦，好，哇，这个瞬移吗？哦，是死了。暂时好像蛮顺利的哈。以为你神走位吗？哎，怎么感觉好像来过这样的？哈哈，还看不到你？他们也太喜欢打，现在就跑了吧？哪里有人这样打架的？这边有个人看着我，就跑，什么意思？马上去看一下。但是没有东西拿，跳下去。绳子，绳子，绳子慢了。
多绳子哦！手里也给我一个吧。小兵，你过来呀，阿龙。嗯，应该是没了吧？没了。喂，这边还有大宝。没有。Battery 哎呦， low. 吓到我啊！OK 了，是时候回家了啊。